Hello， 各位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鸽子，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迷你世界。小伙伴们，今天呢，我们一起来玩小火升职记。我们来看一下剧情提示，我们在前方这一块进入第一关，从这里到达第一关。我们现在看到有剧情的提示，第一关的剧情呢，创业失败，我流浪街头，想办法赚点钱啊。这个前方的话现在呢是有一个这个模型啊，应该可能就说的就是我们现在主人公啊，创业失败，没有钱，流落街头。哎，这里有一个碗，我们捡起这个破烂的碗，那不如去要饭吧，要饭的话应该不至于饿死啊，我们先要饭。哎，我这个碗怎么给不到我自己呢？哎，什么情况？这个碗我已经放到身上了呀，还不要饭吗？哎，捡下来，这个多扔几次。好的，我们这个人物呢，现在已经获得了一个乞讨的碗。突然呢，过去了一个老板，给我这碗里呢扔了多少钱？看样子好像都是美金啊，很厚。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关剧情的提示，好几天都没有吃饭了。这刚不收到了一笔巨款吗？我们看一下，好几天都没有吃饭了。前方呢摆了一个碗，还有一个是这个应该是一个扫把吧，应该提示我们去工作。我们来把这个东西先捡起来，拐杖，我们给我们这个人物给他一个拐杖。哎，哎，拐杖他为什么不拿呢？莫非他还想去乞讨吗？我们来把碗捡起来。哦，他获得了一个碗。然后我们再把，哎，什么情况？怎么过来一个路人，直接把我给秒杀了？这搞什么？我们再来看这个，我把拐杖给我，来拿上拐杖吧，好好干活。我获得了拐杖了以后，又过来一个小妹妹，她这个直接是给碗里面又扔了一笔巨款，看来是有东西吃了。那看到这里的小伙伴，不知道你是不是一个喜欢玩迷你世界的小伙伴？如果你是一个喜欢玩迷你世界的小伙伴，不小心被鸽子猜中了，那你就给鸽子点个关注哦，因为鸽子最喜欢和小伙伴们一起玩游戏了。我们看一下第三关的剧情，工位被占了，工位呢是被这个老头给占了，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我先把这个拐杖先捡起来，来拿上拐杖。哎，就讨饭居然也需要工位吗？我这个是给老人提供了帮助，然后他把这个工位是又让给了我们。看一下第四关的剧情，这老人怎么总摔倒？老人摔倒，我给你拐杖啊，你拄上拐杖就不会摔倒了呀。他又不需要，我们看一下旁边这个这一块是有一个，嘿 ，hello， 这里也有一个碗，点他没反应哦。这下方呢是有一个墨镜的，这个墨镜给谁戴？给这个酋长吧，来送你一个墨镜。哎，没用吗？药瓶，好的，第四关通关了。这原来第四关呢，就是我们把这个药瓶给老人就可以了。我还想着把这个墨镜给酋长呢。这个，我们看一下第五关，两次救的老人，没想到是上市公司的董事长，他给了我一份安保的工作。现在想办法请走公司楼下的酋长。做保安难道也有竞争吗？你刚不是在垃圾桶旁乞讨吗？我们看一下如何把酋长请走啊。看这个垃圾桶下方有没有东西，没有东西。哦，这有个扫把，我拿上扫把把酋长直接打走。
OK， 把酋长直接打哭了，下手狠了，我大意了。来看一下第六关的剧情，乔装打扮一下，酋长又来了，想办法把这个酋长再给他请走啊。不过这个酋长他这一次乔装打扮了以后，为什么跟我长得好像啊？这什么情况？我们继续用这个扫把把他打走。哇，这次扫把呢对这个酋长是完全没有用了，他这个直接免疫了。刚好这边有一个垃圾桶，我们看垃圾桶下方有什么东西。墨镜，我又获得了刚才的这个墨镜，这个不需要墨镜啊。诶，这个下方有什么？什么都没有啊。好，用提示卡来看一下吧。点击垃圾桶后点击玩具蛇。哦，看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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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玩具蛇，原来酋长他怕玩具蛇呀，吓哭你，直接给他吓跑了。我们现在进入到了第七关啊，到第七关呢我已经成为了一个公司的职员，我现在手里提的这是一个电脑包吧。好吧，小伙伴们，那我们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的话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